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亚米音乐课。我愿顺流而下，找寻他的方向，却见一夕仿佛他在水底中。我们要学习的这首歌曲啊，是在1975年琼瑶的电影《在水一方》而谱写的同名主题曲《在水一方》。这一首歌曲旋律婉转悠扬，在1980年经过邓丽君柔情似水的演唱而火遍了大江南北。后来这一首歌曲一直传唱至今啊，翻唱的版本有很多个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来学习一下这一首好听的在水一方。首先我们先来看它的简谱，下面有点的是代表低音，上面有这种音符的叫做乙音啊，我们也叫装饰音。音符的上面有这一种小波浪叫上波音，也就代表这一个音符唱三个音。另外像这一种有连线，上面写了一个三，这叫三连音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把这一首曲子来唱一下。一二三四，嗦啦哆，嗦啦嗦咪，啦哆咪瑞，咪啦咪嗦，嗦啦，西啦嗦嗦咪，嗦嗦咪瑞，啦西哆，反复。嗦啦哆，嗦啦嗦咪，啦哆咪瑞，咪啦咪嗦，嗦啦，西啦嗦嗦咪，嗦嗦咪瑞，啦西哆。后面啊，注意声音要往上走，注意用点哼鸣的感觉，里面口腔。抬一下，哆西拉西哆咪发嗦，嗦拉嗦拉嗦发咪拉咪瑞咪瑞，咪发嗦，嗦拉嗦发嗦发咪咪瑞，瑞咪发哆西瑞拉嗦拉嗦，哆西拉西哆。咪发嗦，嗦啦嗦啦嗦发咪，啦咪瑞咪瑞，咪发嗦，嗦啦嗦发嗦发咪咪瑞，瑞咪发西啦嗦西瑞瑞哆，嗦啦哆，嗦啦嗦咪。拉哆咪瑞，咪拉咪嗦，嗦啦，西啦嗦嗦咪，嗦嗦咪瑞，拉西哆。这就是整个的一个简谱的一个试唱。下面呢，来跟大家说一下，你看，拉哆咪，拉哆咪。啊，上面有三个音，那这三个音我们叫三连音。这三连音呢，其实就等于一拍啊，其实也就等于两个八分音符，就等于一拍，也就是说一拍里唱三个音。另外呢，还有，这一个西拉嗦也是三连音啊，西拉嗦，拉哆咪，拉哆咪瑞，咪拉咪，咪拉咪，咪拉咪。啊，三个音唱到一拍里，咪啦咪嗦，西啦嗦，西啦嗦嗦咪，嗦嗦咪瑞，啦西哆。在唱这一首歌曲啊，我们要想四个关键词：委婉、悠扬、柔美、深情。嗯，好，这是整个歌曲的一个唱歌的状态啊。我们的声音位置要往前，唱歌的时候里面打哈欠，找打哈欠的状态，然后位置甩过来，
打哈欠状态，里面打开，然后往前甩啊，绿苍苍苍。好，我们带着这一种感觉来，下面我们唱一下歌词，准备，打开，声音往前打。绿苍苍苍，注意这一个地方，绿草苍苍啊。然后绿草之后呢，然后要身断气不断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声音感觉断了，但是气息还一直保存着。也就是说啊，唱这一首歌曲啊，有连贯性的。如果是我们不断的话，声音唱起来就会这样。绿草苍苍，就缺少了那么一点韵味。如果是我们中间直接断了呢，就是绿苍苍苍，就显得断的有一点明显了。我们要让它身断气不断，哪怕你去呼吸的时候，要学会偷着换气啊！你看，绿苍。声音断了啊，声音断开了，但是气息还一直拖着这一个状态，状态还在。我们往后，大家一起啊，绿苍，后面打开，苍苍，白这一个地方呢，我写了一个连字啊，要连起来。从家人这一个地方可以去呼吸。下面呢，我们从前面再来一遍这两句啊。绿苍苍苍，白雾茫茫。然后后面是一个反复记号啊，然后就再唱第二段，啊，今天我们先教大家第一段啊，然后这一个是有高音了，高音同样，里面口腔软腭的位置打哈欠，找打哈欠的状态，好，往前，但是呢，我们找到了这种往前的感觉，有很多朋友呢，他还是声音可能会在嘴巴里，我愿逆流，可能就会这个样子啊，因为都在口腔里啊，说。哦，感觉说老师，我打开了，我们的状态要积极起来，然后有点哼鸣的感觉，哼在这儿，用打哈欠找哼鸣，鼻子和嘴巴同时呼吸，让里面打开，哼鸣，他身旁，无奈前有险滩，道路又远又长。大家还是要有气息，气息是一直存在的啊，找叹气的感觉。对，找叹气的感觉，气息叹下来，然后里面鼻子和嘴巴同时呼吸，找哼鸣。在身旁，无奈前有险滩，道路又远又长。注意啊，提一下笑肌，可以使我们的声音更明亮。我们再往后啊，鼻子、嘴巴同时呼吸，里面打开，找哼鸣。我愿顺流而下，找寻它的方向，
却见依稀仿佛他在水滴中央，绿苍苍苍，白雾茫茫，有位佳人在水一方。大家感觉到了吗？除了我们在唱这首歌曲啊，我们要把我们里面打开，找哼鸣的感觉，可以使我们的声音呢，然后能够立起来，有圆润感。同时呢，我们提一下笑肌呢，声音又有明亮感。但是呢，这一首歌曲还有一个点，就是它的尾音。什么叫尾音啊？大家来看一下。起音一般都是第一个字，第一个字起音，只要是位置准确，后面一般都没有什么问题了啊。那尾音是什么呢？每一句的最后一个音，比如你看，注意它的韵味啊，要细腻一点。你看，绿苍啊，是吧？我们再来第二句，白雾。茫茫感觉到了吗？我们再往后，有位佳它的尾音还是非常细腻的啊，要把这一个尾音处理的婉转一点啊，有点小颤音的感觉，在水。一方，这个颤音是气息自然的流露，不要去刻意用，用声带去抖啊，不是，像说话一样自然放松的状态。注意，把每一个字先朗诵，怎么去朗诵？鼻子、嘴巴同时呼吸，里面打开着朗诵啊，你看，我愿顺流。而上怎么说就怎么唱，鼻子嘴巴同时呼吸，里面打开哼鸣，我愿，我愿顺流而上，为在他身旁。注意啊，乙音啊，他身旁。软咪软咪软，他身旁。其实啊，这个上播音不加也是可以的啊，因为它是属于一首流行歌曲，我们可以自己去调整自己舒服以及好听的一个状态。首先，大家在练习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慢一点，先把每一个字去朗读清楚。下面呢，我们就跟着伴奏一起来唱一下简谱和歌词。嗦啦哆，嗦啦嗦咪，啦哆咪软，咪啦咪嗦啦西啦嗦嗦咪，嗦嗦咪软，啦西哆，嗦啦哆。哆咪软，咪拉咪嗦，嗦啦西啦嗦嗦咪，嗦嗦咪软，拉西哆。
下面我们再来唱一下歌词。绿草苍苍，白雾茫茫，找哼鸣的感觉。这首歌曲要提一提笑肌啊，找一找柔情的感觉，声音位置记住啊，里面打哈欠的状态，里面有空间，然后往我们的眉心去唱一唱啊，找到打哈欠的感觉，声音往眉心来唱，另外有声断气不断的感觉，继续。身旁无奈前有险滩，道路又远又长，我愿拴柳儿香，找寻他的方向，却见依稀仿佛他在水的中央，绿草苍苍。